我都跟你说过了，我只把秋雨当弟弟。他一直在你身边打转，分明对你心怀不轨。但我只喜欢你，别人怎么反对都没有用。阿雨脾气太倔，他现在只听你的，算爸爸求你了。趁你们现在还没有酿成大错，想办法和他分开吧。你怎么一个人喝了这么多酒？他是不是又惹你了？姐姐，今后就由我来照顾你吧。比试什么呀？阿宇哥哥都已经喝了那么多了，这根本就不公平。你谁啊？这有你说话的份吗？我是他的未婚妻。微微姐，你的朋友这么为难阿宇哥哥，你也不管管？你还是管好你的未婚夫吧。你怎么了？别碰我。你就这么讨厌我？不然呢？是不是因为秋雨？既然你都知道了，我也不瞒你，相比于你而言，确实秋雨和我更合适。从今天起，咱们只是姐弟关系。